叫你起来行走。从出道高的时候，彼得约翰上圣诞曲，有一个人深爱是忘退的，天天被人抬来放在店的一个门口，那门看见彼得约翰想要进店，就叫他们多提。彼得约翰定睛看他，彼得说：“你看我们。”那人就留意看他们，指望的做什么？彼得说：“金银我都没有，只把我。”撒了人耶稣基督的名，叫你起来行走，叫你起来行走。于是拉着他的右手，扶他起来，他的脚和踝子骨立刻健壮了，就跳起来站着又行走。同他们进了殿，走着跳着赞美神，百姓都看见他行走赞美神。彼得说：“金银我都没有，只把我所有的给你。”我奉了撒勒人耶稣基督的名，叫你起来行走。